今天要来看的是嘉义市政府为着要来落实着健康促进生活化，和健康的知识会当向下扎根。如何是特别伫个东区体育馆来举办着欢乐悠悠健康人民嘉年华？不管市长涂新泰阁有多位的议员和里长，拢亲自到现场和市民来同欢。现场特别邀请到相对熟的小朋友喜爱的西瓜哥哥，阁有番茄姐姐来插着气氛，加上各小幼儿园阁有点会的表演团体来上台演出，总共是吸引到上千名的民众做回来参加。请来上届熟的小朋友喜爱的西瓜哥哥，阁有番茄姐姐插着气氛，阁有巧虎家族的大型红啊，嘛到现场，和小朋友大家拢真欢喜。江宜市三德健康观念如何特别丢办着欢乐悠悠健康人民嘉年华，规划中药用药安全，结核病的防治，食品安全卫生教育，亚洲病的预防，阁有氟化物防治酒气四大健康议题，阁有趣味参观，卫生教育三德的单位吸引家长带着厝内底的宝贝到现场参加，市长涂新泰特别到现场和民众来同欢。今天我们办的是我们嘉义市的悠悠啊健康联盟的一个嘉年华会，那起名悠悠就知道这是针对小孩子。啊，小孩子非常喜欢幼儿的这个他们的表演，那我们健康联盟利用这样机会来教他们怎么样刷牙，为什么牙齿保健很重要啊，告诉他们心理卫生为什么很重要啊，告诉他们打疫苗为什么很重要啊，当然我们还有一个先试一个说希望能够到这个哈二十几年以后呢，能够到2035就能够把我们的结核病终结，像这些都是从小就要教起的一种健康习惯。在活动当中，参赛有奖竞答，佮提供着癌症体检、流感接种，佮有运动指导服务。透过这一届活动，市民会当一届的得到真侪项的健康知识。嘉义市政府卫生局希望透过移交移动的活动方式，用市民选择健康的观念，佮卫生教育的指引，和民众联手做伙来拼健康。最新新闻，中国边王秋山嘉义市采访报道。